仔细看，平静的湖水里突然窜出了一只人面魔猪，一个彪形大汉凌空飞下，直接斩断了他的一条猪腿。这一人一猪就在沼泽中开始了恶战。人面魔猪身大力不亏，一爪打掉了宝剑，然后将男人摁在了水中。这把宝剑由纯银打造，是所有怪物的克星。危急时刻，男人再次奋力抓住了宝剑。这个男人就是男主杰洛特，他是一个猎魔人，也是叶尼弗一生的挚爱。很久以前，猎魔人是一个高贵的职业，但不知什么时候开始有了一个传说，猎魔人是由巫术导致的突变人类，他们没有人类感情，灵魂更是无比的堕落肮脏。成功猎杀了人面猪魔后，杰洛特来到了小镇布拉维坎领取赏金，这就是他猎魔人的工作。可他刚进酒馆，周围便投来了仇恨的眼光，他们都认为猎魔人是不祥的存在，几个小卡拉咪甚至还想找麻烦，可杰洛特的内心却波澜不惊。这时，黑老大伦福瑞开口相助了。Can you not leave it alone for a moment? I apologize for my man's interference in your day. Sorry, Vantry.伦福瑞请杰洛特喝了一杯啤酒，算是替自己的小弟道歉。之后，杰洛特被一个叫玛丽的小女孩叫走了领取赏金。玛丽建议他把人面猪魔的尸体卖给伊利翁，他是镇上的炼药师，专门回收各种怪物的尸体。这一路上，两人无话不谈。玛丽对他这个猎魔人不但没有敌视，反而把他当作斩妖除魔的英雄。来到伊利翁的门口，杰洛特感应到了强烈的魔法波动。可这里的主人却是老术士布克。原来伊利翁大师早已离世200余年，布克一直沿用了他的名号。这个老头真是不讲武德，他让玛丽引来杰洛特，其实是想让他帮自己干一票私活。在巫师的眼里，有一种叫黑日的诅咒，他们认为在日食当天出生的婴儿将来会毁灭世界，而伦福瑞就是其中之一。日食会使他们的身体发生变异，他们根本不怕魔法攻击，布克这个老术士也拿他毫无办法，所以他才想请猎魔人出手干掉伦福瑞。可杰洛特却有自己的原则，他只猎杀怪物，从不对人类出手，哪怕酬劳再高也不会。离开布拉维坎后，伦福瑞主动找上了杰洛特，说出了自己的故事。他曾是克雷伊登国的公主，后来被布克的黑日诅咒谣言陷害，变成了会血洗王国的恶女。在一路被追杀的途中，他曾被布克的手下强行打了扑克，从此以后他就不再把自己当做公主，现在复仇的信念支撑着他，直到杀掉布克为止。他也想请杰洛特出手，为此愿意付出任何代价。杰洛特又一次表明了自己的原则，他虽然一直被世人仇视，甚至被视作怪物，但他从没想过要去杀掉那些人，因为那样的话，自己就真的成了那些人口中的怪物。离开前，杰洛特劝公主离开这里，放下仇恨，重新开始生活。气氛这时候开始变得暧昧了，两人也顺理成章地打了一次扑克牌。作为猎魔人，杰洛特的内心是无比冰冷的，他没想到自己也会拥有爱。可第二天一早，他便发现身边的伦福瑞早已不见了踪影。杰洛特立马意识到自己被骗了，他怒气冲冲地赶回了布拉维坎，却被伦福瑞的小兄弟们拦住了。大战一触即发，